在我们今天看来，天人合一实际上就是人类如何充分利用自然，利用自然规律，然后来实现人的意志。近日，中新社东西问记者专访武汉大学哲学学院教授、哲学学院前院长、武汉大学文明对话高等研究院院长、人文学部学术委员会主任吴根友。吴根友表示，儒家传统为全人类做出的最有意义的贡献是天人合一的观念。我们讲天人合一，也不是让人类麻木的，跟随着自然的力量，来跟着自然跑，不是这样。他是讲我们要利用现有的生态科学的思维，发展绿色科学技术，来实现人的整体的这样一个利用自然资源为人类造福的目标。吴根友称，就漫长的西方哲学史而言，西方当然也有零星的尊重自然的思想观念，但从整体上看，没有与中国天人合一相似的思想。如果硬要在西方找一种与天人合一相对应的观念，其认为就是马克思、恩格斯当年提出的人化的自然观念。那么就马克思哲学来讲，第一个是自然的人化，那就是按照人的意志来改造自然。第二个层次呢，是人化的自然，充分的在掌握了自然规律的前提下，让自然的这个规律有机的来呵护人的目的的要求。那么我们今天在讲天人合一时候，更多是强调利用生态的绿色的科技来整体的改造自然，实现人的这样一个目标和目的。吴根友说，宋儒陆九渊、明儒王阳明都将宇宙之间的事情看作是每个人的分内事情，而宋明儒共享的万物一体、明包物语的一体之人观念，可以视之为天人合一思想体系中的宇宙伦理学。这种伦理学如果经过现代的转化与改造，或许可以变成全球化时代人类共享的伦理情怀。我们讲到对地球的责任，实际上是我们自己对自己的责任。地球它本身没有意识，但是如果地球的环境和生态不适宜于人类的生存，那我们自己就无法在地球上生活下去。从历史角度看，人类文明的发展就是逐步认识自然、改造自然和建构自然的过程。吴根友坦言，传统中国对于人与自然，特别人与自然关系的认知，塑造了中华文明的根性与底色。我们在人与自然打交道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，这个长期的过程中间，我们形成了一种叫世俗理性。那么在这种世俗理性中间，我们的祖先呢，他提出了这个明包物语啊、慎终追远呐、还有神道社教啊等等这样一些思想。那么这些思想其实让我们这个中华民族啊，它有一种非常明确的这个责任意识和担当意识。它主要表现在善对得起列祖列宗，下要给子孙万代留有较好的生存发展空间。